署十一号首度核准居家快筛试剂的专案进口，民众之后在家也可以自己做居家快筛。而新北市长侯友宜今天上午也前往快筛试剂的厂商视察整个制造过程，后也强调居家快筛的品质跟这个准确度的部分一定要大幅提升，最好呢是能达到95%以上，来提高使用的效能。带来听一下稍早侯友宜的最新说法。快筛其实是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策略方向，所以我们也特别鼓励居家快筛、完整快筛、社区快筛。事实上，快筛就是让民众及早在无症状的时候能够了解自己的身体状况。强调快筛跟广筛的重要性，后裔还说呢，居家快筛这个价格定上呢，必须要让民众买得起，因此他还鼓励厂商跟政府来配合，价格也要够便宜，才能够达到广筛的效果，让疫情有效的来控制。